我们刚刚呢，在这个学习群里面呢，看到我们有一个同学问了这样的一个问题，他说女性61岁，流感咳嗽，症的左侧突然耳聋了，用什么针法？像这一个突发性的耳聋，很有可能呢跟气闭有关系。那么我们用到什么针法呢？确实呢，咱们古法针灸当中有一针能够很好的通耳窍的一针，我们叫开耳窍一针，是耳门透听宫听会。这耳门听宫听会是位于我们耳屏前的3个穴位。在传统针灸当中，我们找这3个穴位，针刺这3个穴位一定要张口取穴，就是把嘴巴一张，在耳屏前有一个很大的窝。其实呢，这个穴位咱们不需要张口取穴，张口取穴呢不利于我们的临床。你想呀，如果说你把嘴巴张开进行针刺，再留针30分钟的话，是不是感觉到下颌会非常的酸？有可能呢，你的耳鸣耳聋没治好，下颌脱臼了。我们在线下跟大家讲的时候，书本上讲的理论跟临床实践呢，它是有一定的距离的。我们不能呢把书本上的原本照抄，临床上是比较灵活的。我们在扎这3个穴位的时候，记住不要张口去扎，不要张口取穴，直接闭口扎、闭口取穴就好了。找到这3个穴位的位点，直接从耳门穴处进针，针尖向下，一针透3穴，这便是耳门透听宫听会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咱们这一个开耳窍的组针，耳门听宫听会，他们在临床上的针刺和操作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耳门听宫听会这一组穴位的定位和临床操作。要找到这一组穴位，我们首先来找到我们的耳屏。大家看，这是我们的耳屏，将我们的耳屏往前对折，会有一条竖纹竖钩。那么我们耳门听宫听会就并列的位于耳屏前的这一条竖钩当中。我们将我们的指腹立起来，放在耳屏前进行上下推揉。你会发现呢，这里有一个缝缝。那么这3个穴位便并列的位于咱们耳屏之前的这一条竖缝当中。找到了这一个耳屏前的竖缝之后，临床上我们该怎么操作呢？同样，我们是用我们的指腹，将我们的指腹立起来，插进这条钩当中，然后呢进行上下的推揉，以局部感觉有酸胀为度，每次推揉36下为一组，每次我们可以推揉3到5分钟。以上便是耳门听宫听会这一组穴位的定位和临床操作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，一定要记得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